以下是关于 CyberMed 为 Core 1种植体设计的 Core Master 工具盒的说明。该工具盒经过4个月的研发完成。设计初衷是考虑到种植手术中可能用到的所有便利工具，并把它们集合到一个工具盒，最终成果令人非常满意。接下来将详细介绍其特点和使用方法。首先，钻头的排列设计很独特。大多数种植体公司的工具盒中，按直径从左到右递增，长度从上往下递增的方式排列。但 Core Master 工具盒采用了截然不同的逻辑，横向排列为长度递增，纵向排列为直径递增。最初我对这种排列方式感到疑惑。但实际使用后发现能显著提升操作效率。按照钻头的排列顺序与种植芽流程、定位、扩孔、成型高度匹配。从种植体连接杆到棘轮扳手，再到骨轮扩钻的操作顺序清晰便捷，医生可直观快速找到所需钻头，既独特又实用。首先，我们看一下初始钻。许多公司的工具盒会分别配备定位钻或先锋钻、侧切钻，但 Core Master 工具盒的初始钻集成了定位和侧切功能。初始钻具备了定位和侧切的功能，同时初始钻配备多种长度规格，使用非常方便。种植时，医生可根据需求直接选取对应长度的初始钻。无需频繁更换钻头，显著提升效率。纵向排列的钻按直径从小到大依次为 I3.5、I4.0、I4.5、I5.0， 对应不同直径的种植体。横向按照钻孔深度递增的顺序，从7 mm 到13 mm 不等。后期可根据实际需要增加长度为6 mm 的钻。之前我也使用了多家公司的工具盒。实际使用 Core Master 工具盒之后，发现其切削力远超同类产品，无论是切削效率还是稳定性都非常出色。大家在临床操作使用这个工具盒的话，即便是在坚硬的骨组织钻孔也能轻松操作。工具盒上面2行钻头分别对应直径 3.0 和 3.5 的迷你种植体，末端汇聚至专用连接组件。由于连接规格与常规型号不同，配备了迷你型号的连接杆等。其中 3.0 的钻头适用于疏松骨的条件下种植 3.5 直径的种植体的情况。使用连接杆连接种植体并植入，适用于无携带体的种植体。种植体连接杆搭配扭力扳手使用。在植入种植体或调整种植体深度时使用。骨轮扩钻后续会给大家讲解。工具盒下部是 4.0、4.5、5.0 常规规格的钻头，末端均匹配了常规型号的种植体连接杆等。植入直径为 4.0、4.5、5.0 的种植体时，使用常规型号的通用连接杆。种植体植入后，接下来的是骨轮扩钻。这个钻的设计非常巧妙。近些年的种植手术中，种植体常被植入较深，这会导致连接愈合基台时骨组织干扰愈合基台的就位。此时使用骨轮扩钻即可轻松解决这个问题。同时，骨轮扩钻的外形与愈合基台高度匹配。例如，要使用 5.0 mm 的愈合基台时，使用 5.5 mm 的骨轮扩钻可轻松修整骨边缘，确保基台顺利连接。对于 6.0 mm 的愈合基台，搭配 6.5 mm 的骨轮扩钻，迷你种植体则使用 4.0 mm 或 4.5 mm 的骨轮扩钻，均能快速解决芽草骨干扰的问题。这类钻头在种植手术中不可或缺，而将其集成在工具盒内，相比单独配备更便于术中快速取用。
CyberMed 的 Core Master 工具盒配备了骨轮扩钻，使用非常方便。工具盒右侧上方有延长杆，钻头的延长杆和种植体连接杆的延长杆。当植入深度较深或鳞牙阻挡时，使用延长杆可轻松操作。工具盒的底部有 1.2 螺丝刀，这是手动螺丝刀，有长短两个型号。螺丝刀相比其他公司产品，顶端平面凹陷更深，这样的设计非常方便操作，便于助手用镊子等工具卡在凹陷处的同时，手术医生进行螺丝刀的拧紧，防止拧紧操作时打滑。接下来是4个平行杆，小直径和大直径。但其中有一个独特的设计，一带一平行杆，翼长为 4.0mm， 这个设计非常实用。在种植体定位时，通过带翼平行杆的 4mm 翼长，能直接推算出间距，比如以此为基准，快速推算 5mm 或 3.5mm 的间距。虽然是很简单的构造，但却非常实用，特别是在连续种植多棵时。右侧上方的骨修整钻，直径为 6.0mm， 是修整芽草骨的工具。其设计理念基于临床趋势，即使在芽槽际宽度有限的情况下，通过修整骨面使其平整，往往比 GBR 更简单高效，可直接为种植体创造理想的植入平台。骨修整钻的话 ，5.0mm 的直径过窄 ，7.0mm 的直径过宽 ，6.0mm 则实现了精准平衡，恰到好处。右上角的 ER 工具紧急取出工具，是我们在临床中一直期待的应急工具，现在终于将其纳入了工具盒。顾名思义，这是用于紧急情况下取出种植体的专用工具。如您所见 ，ER 工具配备了便于轻力握持的手柄，其连接部位可轻松勾住种植体，实现快速锁定。例如，当下颌种植体意外松动脱落，或种植体即将掉进上颌窦时，只需用该工具轻轻卡住种植体，即可将种植体快速取出。临床中偶尔会出现类似的紧急情况，此时 ER 工具的价值尤为突出。我们在此工具盒中可选配携带体系统，虽然是选配，但建议大家尽使用携带体。最近很多公司因微小的价格差异，只生产无携带体的种植体，我认为这是不好的趋势。携带体至关重要，它是种植体方向位置和就位道的指示器，尤其是在植入多颗种植体时，需依靠它来确定精确的位置和方向。对患者进行咬合检查，单颗种植也是如此。以下颌7号牙的种植为例，即便路径稍有偏差，日后也极易引发机械并发症，因此必须通过携带体确认种植体的方向位置。CyberMed 的携带体由我设计，风格较为简洁。尤其重要的一点是这里的标记带设计，该部位表明下方为4mm，上方为5mm。近年来，种植体植入的深度建议至少深4mm以上。从软坐实角度来看，推荐至少深4mm的植入深度。携带体上的4mm和5mm标记线可作为直接的参考线。通过携带体即可判断并调整植入深度，尤其在非翻瓣手术中。因此，强烈建议大家在临床操作中使用携带体。在上方使用携带体时所需的工具和延长杆也已单独区分。使用时直接取用即可。Core Master 工具盒中配备的深度测量工具同样是我经过反复思考后设计的。其中一端为常规形态的深度测量尺，刻度清晰易读，
刻度条的标记为100米尺还11.5米尺，下端刻度为700米尺8.5米尺，上端刻度为11.5米尺300米尺，而且它的角度设计使工具在任何牙位都能轻松触及，如下颌7号牙、上颌7号牙等后牙区，操作起来也非常方便。另外一端，有些公司将其设计成牙龈厚度测量尺，声称用于测量牙龈厚度，但实际上这个功能并非必要。牙龈厚度通过愈合基台不就能知道了吗？连接5米尺的愈合基台时，观察有几毫米暴露在外就能知道牙龈的高度，所以那个功能根本没必要。因此，另外一端我设计了牙周探针。这个工具既可以测量牙槽骨宽度，又因为初始钻很细，也能像深度测量尺一样用来确认底部状态，特别是在下颌前牙区需要注意穿孔风险。使用初始钻之后，被动的直径通常只有 1.4 厘米、1.6厘米，所以无法用深度测量尺查看。这时用牙周探针来确认是否有穿孔就非常方便。接下来在模型上演示一下，我们简单演示一下46号牙位的情况。牙槽际宽度较窄时，可直接取出骨修整钻进行牙槽骨成形术。实际临床中，这种情况很常见。这样的操作即可轻松完成牙槽骨成形。接下来打算植入4.5 μP、8.5 μP的种植体。此时虽可用长度为8.5 μP的钻，但下颌等软组织较薄的区域，为确保足够的植入深度，我通常会选用10 μP的钻。首先使用的是初始钻，它既可以进行标记，也可以更换位置。现在用初始钻进行中心定位标记，将其钻至接触到皮质骨。虽然不一定每次都需要，但为了确认方向，我们可以插入平行杆，并让患者进行咬合检查。可观察到多种情况，以现在看来，需要给种植体增加一些近中倾斜，只需简单调整角度即可。接下来使用3.5尺1厘米的口耳钻，钻至碰到停止环即可，其切割性能非常出色。继续进行扩孔操作，更换4.0的口耳钻。由于此次是常规骨质，最后将用到直径为4.5的钻头。这就是最后使用的4.5 Koi 钻。钻孔操作至此完成。在实际临床中，钻孔时建议随时用深度测量尺检查底部状态。使用初始钻后虽非必须，但也可以用探针进行底部的确认。3.5 厘米之后的钻头操作时，可用深度测量尺确认底部状态，查看是否有穿孔或碰到根管的情况。建议养成钻孔一次就用深度测量尺检查一次的习惯。另外，拔牙后即刻种植等情况下，钻孔可能不够准确，因此钻孔结束后，请用深度测量尺确认整体深度，像这样插入深度测量尺确认深度。现在没有软组织，通常以软组织为基准，确认整体的深度。通常以夹侧软组织较低处为基准进行判断。建议选择比该深度短5厘米左右的长度的种植体，这样就能将种植体植入深4到5厘米。现在我们来尝试植入一颗种植体，选择的是 Core 1的4.5 厘米排8.5厘米的种植体。打开盖子，我们来尝试连接携带体。连接携带体也有诀窍。有的医生因不会连接携带体，或在连接不牢固的状态下操作，这里分享正确的连接方法。首先将携带体上的螺丝反转拧开，然后握住绿色部分，对准种植体内部并轻轻旋转，会感受到咔嗒一声锁定。这个状态下拧紧螺丝，即可确保携带体稳固连接。现在取出携带体连接杆，调整好转速，就可以进行操作了。
，RPM 调整到35左右，植入种植体。通常不会完全植入，而是留有部分。然后连接延长杆，用扭力扳手完成最终植入。实际上，现在模型中没有牙龈，难以直观判断深度，但临床中只需观察携带体上的标记线即可。标记线下方4微米，上方5微米，至少需植入深4微米以上。可根据需求调整为零面约5微米，夹侧约4微米。通过携带体标记线能精准观测。由于模型中没有软组织参照，这里尝试稍深植入。下颌通常软组织较薄，因此种植体可适当深一些。种植体已初步植入，此时可通过携带体评估位置和方向，若无携带体则无法进行精准评估。接下来先取下携带体，再微调植入的深度。取下携带体也非常简便，用手即可轻轻取下。现在使用棘轮式种植体连接杆，进一步调整深度。这个工具可用可不用，我们先试一下。像这样将种植体植入至所需深度。如果因鳞牙阻挡操作不便，可连接延长杆。目前暂时不需要。现在种植体已完全植入，植入的稍微深一些。像这种后磨牙的情况，通常会连接605的愈合基台。现在种植体植入较深，在不做任何操作的情况下，直接尝试连接605的愈合基台，使用6角螺丝刀连接愈合基台并拧入。操作时通常由助手帮助固定螺丝刀，避免晃动，同时用手缓慢拧紧。但很多时候会遇到阻力，基台无法顺利拧紧并停滞。这说明可能因骨组织阻挡导致愈合基台无法正确就位，这种情况很常见。不过，在 CyberMed 的 CoreMaster 工具盒中，有一款工具可轻松解决这个问题，就是之前提到的骨轮廓钻。要使用605的愈合基台时，可选择6.5mm骨轮廓钻，对基台周围骨组织进行简单打磨修整。骨轮廓钻前端带有导向结构，操作时只需大致对准种植体方向插入，转速与种植钻孔时一致，高速操作亦可。通过上述操作完成牙槽骨修整后，愈合基台即可顺利就位。可能有人会担心骨轮廓钻末端是否会损伤种植体内壁，对此我进行了实验验证，多次使用后观察种植体内壁，未发现任何损伤，大家可放心使用。建议大家在植入种植体后，先用骨轮廓钻修整骨组织，再连接愈合基台。现在可以看到，种植体上部区域如同愈合基台的形状一样被良好预备，这样就能毫无阻碍地轻松连接愈合基台。愈合基台连接完成。这是给大家举了一个简单的例子。以上就是关于 CoreMaster 工具盒的简单操作演示。高端产品与一般产品的差异，往往体现在细节之中。市面上有很多工具盒，但我用过后发现它们各有不足。我认为这恰恰反映了临床医生的洞察力。在长期进行种植的过程中，我把一直希望能具备的功能都整合在一起，毫无遗漏地进行了细致设计。我认为这是我打造的一款堪称精品的工具盒。使用其他种植体时，也可以使用这个工具盒。如果想单独购买某个配件或钻头，也可以。骨轮廓钻是非常重要的工具，以支持单独购买。骨修整钻和携带体系统也非常实用。有需要的话，大家可以单独购买使用。希望对大家的临床工作有一些帮助。谢谢大家。